老婆饺，脱了壳的，我这是大个的。中间黑色的地方就不要吃啊！啊，我不误导你们，就我都吃啊。那块苦又腥，然后我乐意吃。哎，你们试一下，愿意吃小苹果，你们试一下，这么吃老好吃了。我给你们吃个脱了壳，就是带壳的。现在个头是大个、中个，还有小个啊。正常这个黑色就不要吃了啊，还有我愿意吃。那块苦。还有一点腥，你们扒的时候慢点的，它这个壳特别硬，特别尖。